寡人龙心大悦。大家好，我是苏玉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今天的介绍，台湾现在目前最夯的是一家火锅的店。为什么我可以讲最强、最夯的火锅店呢？是因为我跟皮克曼合作，所以我今天介绍给大家，店家就是最多人点进去的、最多文章、最多美食家推荐的这个三个店。来，我介绍给大家台湾最夯的四家火锅店，这个其他的地方没办法干，当然一个人没办法吃，所以呢，今天是有很多很多的团队。也有打包的准备，还有一个一只很大的、很棒的动物，就是它。它是皮克曼的 Happy。那么我们一起去吃很多很多家的火锅，可以吗？四家店哦。这一次的这个影片是皮克曼的火锅季一起合作，然后火锅季有很多送礼的，很多火锅家店是有折扣的，所以请大家看一下皮克曼。所以呢 ，Happy， 我们来到第一家店吃一锅，那么我们去吃喽。点心嘛呢？すみません。你们最推荐的是哪一个？我们的最招牌的话是我们的麻辣配上我们的老火汤。那就那个，这好辣哦。Right。这个烟有什么意义？神仙下凡，神仙下人间的时候会有一个烟雾的效果。好。谢谢。你可以在上面画画之后再下锅煮。我们要吃下去墨水吗？这个是可食用的墨鱼汁。噔噔，哈哈哈！再见。ちょっと待って、好悲伤哦。够辣，那太太绝对很喜欢。我们来评比一下，大锅很干净。现在这个很重要，有一些店是只有一间，然后就。店是有很多很多的盔甲，店内设计很漂亮，所以再给他一颗星。那边的肉也很好吃，但是呢，我觉得那个肉可以更夸张一点的话，是肉的那种感觉，所以就是感性看了。嗨 ，Happy 吃，我们来到第二家店，三鸡麻辣火锅。听说这家店非常难订，这家的入口很厉害哟，电梯的。Happy 进去了。我们进去电梯里面的，然后呢，这个电梯是不是上去，不是下去，就是直接进去那个餐厅那边。张经理好，耶，张经理。你们推荐的是哪一个？一把牛，它的肉真的是很好吃 ，CP 值很高。所以那个张记三宝是哪一个？牛肚、牛筋跟大肠头。如果有来张记的话，一定要体验看我们的张记三宝。一定要吃三宝。到齐了所有菜单，神秘蛋。对，它有达到去油解腻的效果。啦看起来饱饱的，但是很有嚼劲，很好吃。女生也很喜欢这个甜甜的感觉，男生也喜欢它的啤酒味。我们斩起招牌哦，好不呢？还没有订到的大家，对不起，请继续加油。听说是呢，每个月的1月1号的动物的时候开始订下一个月的。呀谢，大块，而且是 fine wine 的。应该我目前吃过的鸭血里面最滑的，而且是最有入味的。五毛，我们要评分一下这里的店家里面的那种装置啊、设计啊，复古的感觉，开心。第二个就是乌梅啤酒，特制的酱料是我觉得很棒。嗨，所以呢，这里是六颗星，难怪很难订。下一个，哎，第三家就是慢吞吞。推荐给我的是哪一个？麻辣跟泰式。然后你们是吃到饱对不对？不，我们是吃到饱的。你看一下这个画面，很多的肉在鱼下，大的这个，耶嘞，这绝对很好吃。耶嘞，端，很好吃的很多海鲜之外，还有牛肉饭。所有的到站都有吃喝到饱的啤酒，而且我们找到了他们的很厉害的地方，就是他们有三种的冰淇淋，哈根达斯、波多松、比利时的冰淇淋。朋友们，我们评比一下，不管哪一个到站都有喝到饱，两颗星。我刚刚看到了这边可以选三个冰淇淋，可以给他一颗星吗？因为这边不只是哈根达斯有三种哦，一颗星。带我们来到了第四家店。四个锅的话是麻辣、三鲜、菌汤、猪肚鸡。大家这边的话，
五十块的话，所有的酱料都可以拿哦。然后呢，海底捞的厉害的地方就是美甲，还有小朋友可以这边玩哦。然后呢，他们很厉害的是这个，对不对？可以吃四个锅，真的很厉害呢。那么我们开始吃吧。这个是牛肚，哦，喂，喂，哟，这什么？喂，喂，有熊，有熊，还有一点啾啾的感觉，辣的吗？好吧，辣。真的很辣，还有六家，这就是每次可以下去三秒的。いただきます。你看这个，比我想的不一样，这不是脆脆的呢，好吃哦。接着呢，海底捞的很厉害的地方是，不只是吃，就是享受很多很多事情。朋友那个房间啊，或者是美甲，火锅店有美甲啊，还有一个是。让我第一次下到的是这个有四个分四个锅的那个锅，然后面就是面干很厉害。这一开始呢，其实我是练脸秀，这一次是没时间没有，所以没有看到。但是上一次拍的影片也有拍到那边，我觉得呢，真的吃东西跟享受就是开心玩的感觉一起，所以我觉得这边的服务是真的很棒，就开心。我们来到了第五家店，就是金麻辣。请告诉我里面最推荐的。店的锅是麻辣锅跟花椒鸡锅。阿迪，我们第五家店了。这里有很多的哈根达斯。大家看一下这边，好梦幻的。然后这里的和牛咖喱饭是一直可以吃到饱的。开心，好，五颗星。OK。这里的肉很多，黑毛和牛是雪花牛啊，很多安格斯黑牛啊。牛肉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其实咖喱的肉真的很厉害，很好吃，而且是肉的种类超多。这个咖喱饭真的很好吃，很多肉。我的评分的时间到了，啤酒一颗星，咖喱饭一颗星。这边的话，真的是肉很过瘾，而且是那个肉是很新鲜的，很多种类的肉。就这样，所以我们是五颗星。我们来到了第六家店，面顶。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是免费的，可以穿这个哦，可以穿黄衫，也可以穿冰。钱太多了，不知道怎么花。哪里的？林森，跪下，林森，对不起，不要骂我，不要骂我。朕觉得很舒服，朕认为六颗星，因为好玩，而且等的时候也这样子可以玩了。来人呐！多谢自斩，放进去火锅里面。这是和牛吗？该斩，一定要剪。皇上，哎，我还不知道。等一下，等。皇上吉祥。忘记了，我要讲什么？果然龙心大悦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哎，小舅喽。大家我们来点赞一下的哦，这边是用 iPad 的。另外这边我们有稍微清淡一些的话，是我们推荐是黄金鲜跟麻辣锅。这个好厉害呢。那么我要这个，来，哎呀，我们来到了第六家，然后上菜完了。这个是什么？那么我们吃肉吧。这个超厉害的肉，这几家店里面最豪华的。看一下，看一下大片哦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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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一下，这个是什么？蛋汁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干贝，很厚很大颗的干贝。很好吃。特别的事情是，这边是呢，十点之前的话有美甲师，然后那边有按摩椅，而且这边有16个座位的哈根达斯，这边也有儿童游戏室。我们来评分一下。晚上，火锅店有这么多的，或者有很多很多的让客人开心玩法，看着真的很有趣。还有哈根达斯料炒，那大家也非常在乎火锅店的冰淇淋，对不对？对，这家店。很多钱，六颗星，耶！第七家店，好的，阿迪。
做到这边我们很厉害这样的。我们这边现在推荐的是一个麻辣跟这个酸菜，肉的部分是吃到饱，一次点四份，吃完再给我们点餐。我一开始来到这样子店的时候真的吓到，自助性拉面的水果超厉害，现在是因为是草莓的季节，所以有草莓吃到饱，也有麻辣习惯。开始就喽。喂。哇。吃很多很酸很饱的嘛，非常甜，草莓真的很好吃。来到了地发家店啦，今天麻辣锅吃到饱对不对？对，是吃到饱的，依旧额外付费。对，额外付费。耶 ，Happy 吃！你看彩铃全部都是吃到饱的，很大的肉。いただきます。这个很好吃。大家小心哦，对我太太很喜欢，然后这个汤日本人也绝对很喜欢。我们的评分的时间到了，吃到饱，而且可以吃很多这种肉，很棒。因为人很多，所以一直可以吃新鲜的东西，觉得。那新，嗨大家，我们来到第九家店，叫做樱花椒。这个话是我们麻辣锅跟酸菜白肉锅，这个是我们九叶型的青花椒，然后它会倒入麻辣锅中，它主要是芳香健胃，增加食欲的哦。所以每一次都是客人直接加进去。对对对，那如果说后面觉得不够麻的话，还加这样子。很漂亮的海鲜，也有很漂亮的肉，那边自己酿的。哦，有花椒的味道，旁边的菜真的很新鲜的。我们也要吃这个拉面推荐的一颗酸辣粉 QQ 的样子。煮进去的时候很滑滑的，酸一点的口味，然后上面的很多的花椒的那个香味超强。这个来把它吃呢，肉肉他们说的特别的丸子，好喝好喝，很厚的鲑鱼，海鲜菜好吃的。一个是很独特，其他店家比起来很独特的味道，而且是这个花椒味不是很太重、太强烈而已，不是这样。店内的干净度超高，而且是位置跟位置的距离也是有相当的远，很舒服的空间，啤酒很好喝。这家店的海鲜是我觉得第一、第二，真的很好吃，所以不用担心。来到了第十家店，那马拉松也是最后一站了，这里就是老四川。那我们麻辣烫的部分呢，它是比较属于道地的四川火锅，那上面的那个辣油是由葱姜蒜炒制而成的植物性辣油。那么我们开始煮一下了，这家店也是离开吧，好多人推荐的一家店，我们要煮一下。这个是不是他们的开胃菜？干起来辣。Q Q 的，没有很辣，等一下，很好吃啊！阿 Mix， 你要不要再试看看？我们评分一下喽。喂，咬进也好吃，那边的好像是很 Q Q。怎么说呢？咬进去之后，那个嘴巴里面的那个黏的那种感觉，很喜欢。那么这样子，五颗星 ，I Happy X。所以我们呢已经拍了四家店了，耶 ，good 啦，太饱了。现在其实当然不是一天拍，分两天拍，然后很多很多工作人员一直换一直换，然后全部都打包，然后吃饱。最后评分一下，我这样子吃了十家店嘛，十家店的经验嘛，而且是全部都是顶尖的店，然后我的心中的第一名。第一个我一定要讲的事情就是战绩，那家店真的很厉害，里面也是很有趣的，因为是那个复古的感觉，那里的店员非常的配合，就很有趣，介绍也是很有趣，真的那家店是我心中的第一名的。然后还有其他家店的话，任亭实在很好吃，而且是很好玩，因为那个地方就可以穿 cosplay 嘛。那大家的第一名是什么？如果大家的第一名有的话，请大家下面多多留言一下。然后呢，今天这一次我跟 Fix 这样子一直吃，一直吃，一直吃到，
这因为是我们是有呢皮卡班的火锅季的关系呢，这样子一起合作。这个时价就是呢大家来决定的，最多人点，最多人写文章，然后最多美食家推荐的这个十家店，然后呢，也有很多很多的折扣可以用你，对不对？所以请大家多多看一下皮卡棒，后面也有合作的其他的一店哦。所以呢，请大家一定要看一下喽。还有呢 ，Happyx 有 Happyx 的粉丝团，所以请大家多多点一下。那么大家再跟边见喽，拜拜，じゃあね。